陈先生 A128622013年功能测试。那现在开始的话，先测试确认电脑的 WiFi 功能 ，WiFi 功能是正常的。那确认是否能够充电，有显示充电符号，确定可以充电。接下来要测试键盘的功能。好，那开始按按键。按键功能正常，接下来测试音乐播放。原先的那个充电，原先喇叭的重低音的排线座椅损坏，经过焊接修复之后，电脑就有重低音的声音功能，又可以做修复了。重低音功能正常，测试完毕。